当你的狗子练成了穿墙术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 Oh God, please no, no! 当猫猫闻到女神的味道，它震惊了。没有木人桩的时候，我是这样练咏春的。舔狗街上一抓一大把，不过舔猫不知道大家见过没有？我家的狗子不护食，但就是有个护臀的毛病。Oh, really cool. Oh, really? I'm sorry. I'm sorry. You ever just look at your cat and just meh? 当一只狗口渴看见了水，会做出什么样的疯狂举动？ Because I got a dog that won't leave me alone long enough to do this. 我的猫自从上次在猫爬架上摔下来后，就一直是这样了。你们看这猫还能要吗？小奶猫从一生下来就不爱喝奶的原因，终于找到了。老铁，记得关注再走哦。大熊猫。小熊猫，一种憨态可掬、宛如玩具般的珍贵野生动物，被誉为是竹林中的小萌神。在众多的野生动物中，它们独特的模样和可爱的行为吸引了无数的人们，成为了大家心中的萌宠之一。在这些小家伙中，有一个令人过目不忘的画面，那就是小熊猫吃竹子时的表情，超级萌。在一些国家，小熊猫也被称作小狐熊，这可不是因为它们长得像狐狸和熊一样，而是因为它们和狐狸一样聪明伶俐，善于攀爬和抓捕猎物，以及和熊一样可爱憨厚、呆萌可人。在野外栖息的小熊猫主要以竹子为食，因此它们的牙齿也比其他动物长度更长、更锋利。如果你对小熊猫的表情还不是很了解，那么你真的错过了一个非常萌的场景。当小熊猫吃竹子时，眼神会变得更加专注，动作也会变得更加缓慢。突然，它们会停下来，然后轻轻地吐出一大口气，然后实实在在地品尝这根美食。在竹林中，小熊猫用它们温和的性格和好奇的眼神吸引了大家的关注和喜爱。和大熊猫不同的是，小熊猫并非属于研究机构，因此它们的习性和特点还不被广大民众所熟知。相比于其他动物，小熊猫的表情真的太可爱了，许多网友也纷纷将小熊猫的表情刻画成表情包，让这些小家伙更加迷人。最后，让我们来回忆一下那个超级萌的场景。小熊猫躺在树枝上，轻轻地咀嚼竹子，嘴唇旁边还流淌着一丝口水，然后它缓缓地闭上眼睛，在阳光下享受自己的美食。这一刻，
你会感到这个世界上的小熊猫，无论是外表、性格还是其他方面，都是如此可爱，成为了一位真正的萌神。This rare albino raccoon sure knows how to enjoy itself. The adorable raccoon is enjoying life, laying back, feeding itself with blueberries. Blueberries are his favorites. Munching on them, he's making our mouths water. Pure bliss. Isn't he the cutest? Placing the berries into its mouth one by one before quickly chewing away. He's even wearing an apron. Yum, yum, yum. Blueberries are the best. Can't get enough of them. This raccoon is having a blast. Ready for some more, please? Can you fill the bowl again, please?